由特区旅游局主办的第三届澳门国际美食论坛2019于1月21日揭幕。来自世界各地21个 UNESCO 创意城市美食之都代表，中国四个创意城市设计之都，一个创意城市媒体艺术之都，第四个深都城市代表均有出席，围绕美食与创意的可能性展开研讨，希望透过多方合作交流，分享美食创意经验，推动各大创意美食之都发展。本次论坛由四个部分组成，首先由名厨江振成做专题发言，美食专家沈鸿飞展开专题对话分享。在 UNESCO 创意城市美食之都专题环节，澳门与四大美食之都分享经验，相互交流。此外，旅游局全新宣传片亦在开幕式上首播，灵感源自经典电影预告，优美展现本地美食文化与风土人情，呈现澳门丰富的文化内涵。